跟小杨哥的搞笑日常。老爸，你说怎样你能把网瘾也戒了？好了，你什么时候把婚戒了？我什么时候把网瘾戒了？这个好，老爸，就老哥那样的，你还可以玩五年。叔叔，这是我和大杨的结婚证，您看一下。来，老弟，你也看一下。老爸，我觉得光有这个结婚证不行，你想想，谁结婚没有个婚纱照？你结婚连个婚纱照都没有，你跟他 ？Nice。这是我们拍的婚纱照，可以吧，老爸？老爸，你这干嘛？卸载游戏。那你砸电脑干嘛呀？我这叫物理卸载。那你应该砸主机啊。哎，别听他的，你个你啊 ！Triple kill。老爸，错了，他婚礼还没办，能算结婚吗？啊，所以说他什么时候把婚礼办，你什么时候再把网瘾戒，对不对？好像对。Next， 又开始断电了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不是，你这肌肉练的怎么样了？两个字，结实。打一拳。来来来，使劲打！我今天要是打呀！你不是说你这肌肉结实吗？你要用拳头打，不是揪。行，我懂了。使劲，用力。哦！老弟，你没事干，你就不能把你衣服洗了吗？不是，你这衣服你都放几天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老爸，你看老弟，我说你没事干，你把衣服洗了，你看他什么样？你见过这种人吗？老妈，我让老弟洗个衣服，你看他们。这看完他们是气人，但我今天很困，我不想管。老妈，我趁都。跟你说了，我很困，我不想管。今天你送什么都没用。你有病！老爸，去打老弟一顿。我凭什么无缘无故打你爹？就凭我知道你的私房钱在哪。老弟，刚才老爸是不是从背后打你？我教你一招。当我们坐着的时候，如果背后有人偷袭我们，我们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随手拿起我的板凳挡住，然后反击，试一下。Next， 老弟，滚！我有件事想跟你。滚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第一个消息，老妈明天要回姥姥家三天，三天不在家。坏消息呢？我刚刚说就坏消息啊。
信，我们再给他出好消息啊！啊！老妈，今天中午做啥？盖浇饭。老妈，你真好呀！他们都把你惹生气了，你还要给他们做盖浇饭吃。你要知道，你妈我一直都是一个贤妻良母。温暖中自身。大米换盖饭。操！宝贝，其实你不在家，我是很难过的。我等。请问我的是什么盖饭？白开水盖饭。这是什么？看来拍马屁也不管用。咱们这个是什么盖浇饭？哦，我们的是土豆、牛肉、鸡腿、鸭腿、青菜、鸡蛋盖浇饭。要不这样，你们如果吃不下去的话，就把我衣服洗了，我给你们做几道菜。哎，滚！你想不想？我们就吃这个。谁想你？老爸，你想吃啥？我想吃肉。你呢，老弟？我也想吃肉。我想吃肉，我也想吃肉，没毛病吧？快吃吧！第一个字，绝。Next。哎，媳妇呢？啊？出钱了？啊？啊，还没来，就我一个。要。我怎么感觉我结了婚我就成空气了呀？啊！我要说两句，爸妈，刚才那个画面让我很难过。既然爸妈不理我，就去祸害老弟。今天周末我过来陪你一天。妈，没事，你若安好便是晴天，安不好你就死定了。来，先别安了。你找老爸要和我说什么？他都结婚了，他不在家陪嫂子，说要来陪我。不要不要，进屋去。老爸，我和素娟已经说好了，周一到周五我陪他，周末陪你们。我说算你说算啊！爸爸，老弟，我和大家已经讲好了，周一到周五他陪我，周末陪你们，可以吧？太爽了！别动我！哎！啊！别动啊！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这是。